看到台中和平烟水山步道是有真侪人去爬。最近呢，所有民众发现讲，这个步道的锁会当来确保安全，不过这个锁去防破坏。林保署台中分署呢，就去查这个锁，统计讲哦，有15搭风挂灯，28搭风透冷器，也已经报警察，刷落来会加强巡查。网友分享被台中和平烟水山步道的情形，四界拢是美景，暗过爱求山壁的引导索啊，骹手并用才能通过定定考验。暗过林保署台中分署最近才接到通报，引导索好亲像互人故意破坏。全局派员前往现场查看，并将具有危险性之绳索先行拆除。林保署台中分署表示，目前清早有15个所在被挂灯，加上被放热有28个所在，集中伫雪山路27.3公里、烟水登山步道顶悬200公尺的所在，全长差不多650公尺的范围内。林保署台中分署19接到通报，也马上报警，佮会同警方去搜证。登山绳索属公务设施，割断或毁损公物，已触犯刑法毁损公物罪。若造成人员受伤，更需承担相关刑事责任。山友表示，烟水山是有名的终极山，是属于雪山群峰，步道沿途拢是危险的岩壁地形。爬山友爱骹手并用直直来爬，因为有一定的危险性甲挑战性，爱用引导索才能确保安全。主持人向导表示，即马上烦恼是引导索可能有看无的受损。它割又不是完全割断。有可能是要断不断的，那你在攀登的过程当中，假如说你的重心太多，把它搭在绳索上面，结果它本来没有断，结果一拉就断了。邱浩勇表示，这条路线引导索已经有真侪摆被破坏，山友爬山时阵爱提高警觉。林保署台中分署也进行全面巡检，来确保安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